秋季咳嗽多是阴虚津燥，教你一招有效止咳，老人孩子都能用。这段时间很多粉丝都给我反映说，总是感觉嗓子眼里发痒，控制不住的想要咳嗽，有时候那嗓子眼里好像有痰，也不知道能不能用止咳药，于是就想问问我有没有什么可以止咳的方法。首先我们得明白一件事，那就是为什么秋天的时候人容易咳嗽呢？我认为主要是因为秋主燥邪，本身就这个季节我们人体的津液就容易亏耗，加上秋季对应肺脏，燥邪在这时候就容易耗伤肺部津液，导致肺脏缺水，这时候就容易出现口干口渴、嗓子干发痒、鼻子也干，容易流鼻血以及咳嗽等问题。因此我们想要止咳就得滋补阴液，润肺燥。像那种典型的燥咳，也就是嗓子发干发痒，老是干咳没有痰，不严重的我们可以用些滋阴润燥的中药，像是麦冬、枇杷、生地煮水喝，或者也可以用梨或者川贝煮水，或者是百合、白萝卜煮水喝，这些都可以起到滋阴润燥止咳的功效。那要是燥咳严重些，咳得嗓子都沙哑说不出话，并且老是颧骨发红、潮热盗汗的，我们可以参考川贝枇杷膏、秋梨膏或者是玄麦干结颗粒之类的中成药调理。只要把肺里的津液补上去了，这咳嗽就能得到有效的缓解。另外，像有的中老年人老是在晚上干咳，还感觉嘴里口干舌燥、手脚心发热、头晕耳鸣、腰膝酸困、后背冒虚汗等，这种也属于典型的阴虚咳嗽，而且是肺肾阴虚。那平时就可以用刚才提到的方法煮水喝，配合着中成药麦味地黄丸一起调理。但是需要注意，如果说我们不光是咳嗽，而且痰也很多，这种就不属于燥咳了。所以在调理的时候就得用些润肺化痰的中药，比如说川贝、梨煮水的时候加一味陈皮来帮助化痰理气。而如果咳得比较严重、痰比较多的，那就需要根据痰的颜色判断自己的情况来对症用药调理。这种的我建议你线下到专业医疗机构找专业医生帮忙。总之，秋天干咳多属于阴虚肺燥，我们用一些小办法把肺阴滋补上来就好了。那今天分享的内容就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再见。